朋友们好，欢迎来到燕老师的《世简谱学唱歌》音乐课堂。我们今天教唱一首由张凤敏作词、王佳宇作曲、梅朵演唱的《总以为来日方长》啊。我们看这首歌的歌词：我们不慌不忙，总以为来日方长；我们等待花开，却忘了世事无常。这首歌的歌词道出了人生常犯的一个错误，那就是。总以为明天很多，总以为岁月漫漫，但实际上时间很残酷，人生太短暂，谁也不知道明天和意外哪个先来。世上有永远都无法报答的恩情，提醒大家活在当下，且行且珍惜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教唱。每句的第一遍我唱简谱，第二遍我唱歌词，第三遍你跟着我的伴奏唱歌词或简谱。我们开始。哆来咪咪来咪咪嗦啦嗦咪咪，可有微弱烛光引渡到过往？咪嗦哆哆哆哆啦嗦啦咪。当时你的模样肆意流淌，可有微弱烛光引渡到过往？当时你的模样肆意流淌，嗦嗦啦哆哆来哆啦嗦啦咪。啦哆来来哆来咪咪来，我站在风中回望，只有荒凉，一个人等不到天亮。这首歌呀，很多就是这个前八后十六啊，叫咪咪来啊，微弱烛啊，这个。光阴都咪咪嗦啊，这个啦嗦咪哆过啊，往当时肆意流啊，很多是哎，这一拍子前边这个音长一些，后边两个在一块儿唱啊，肆意流淌。哆来咪咪来咪咪嗦啦嗦咪咪，原来大梦一场，还以为开场。哆哆哆哆哆来哆咪啦啦嗦，可下一秒温度不能同上。把这句话连起来啊。原来大梦一场，还以为开场，可下一秒温度不能同上。嗦嗦啦哆哆来哆啦嗦啦咪，被吹到什么方向尚且迷茫。啦哆来来来啦哆，两个人怎么说就唱。哆来咪咪来咪咪咪嗦啦嗦啦嗦，我们不慌不忙，总以为来日方长。咪嗦哆哆哆哆哆哆来啦嗦咪嗦，我们等待花开，却忘了世事无常。好，我们把这句连起来啊。哆来咪咪来咪咪咪嗦啦嗦啦嗦，咪嗦哆哆哆哆哆哆来啦嗦咪嗦。我们不慌不忙，总以为来日方长；我们等待花开，却忘了世事无常。啦哆哆啦哆啦嗦啦嗦嗦来咪，啦哆来来哆来来哆来。手心的滚烫，后来一点点变凉，那些忙，那些慌，我体谅。
瑞咪咪瑞咪咪咪嗦啦嗦啦嗦，咪嗦哆哆哆哆哆哆瑞啦嗦咪嗦。我们不慌不忙，总以为来日方长。我们重新展望天南地，世事无常。啦哆哆瑞哆，啦嗦啦嗦嗦瑞咪，啦哆瑞，瑞啦嗦，啦瑞哆。眼底的光芒，后来一层层消亡。这时光太辉煌，我投降。啦哆哆瑞哆，啦嗦啦嗦嗦瑞咪，啦哆瑞，瑞啦嗦，啦瑞哆。眼底的光芒，后来一层层消亡。这时光太辉煌，我投降。然后呢，原来啊，我们回来，原来回来这个返回的时候啊，我们从哪儿开始了？从来这儿。原来大梦一场，还以为我们这个第二段呢，我们回来从原来大梦一场，我们那个不唱简谱，唱歌词啊。原来大梦一场，还以为开场。可下一秒温度不能通上。原来大梦一场，还以为开场，可下一秒温度不能通上。悲催到什么方向尚且迷茫，两个人怎么说就唱。我们不慌不忙，总以为来日方长。我们等待花开，却忘了世事无常。手心的滚烫，后来一点点变凉。那些忙，那些慌，我体谅。我们不慌不忙，总以为来日方长。我们重新展望，却难敌世事无常。眼底的光芒，后来一层层消亡。这时光太辉煌，我投降。啦哆哆瑞哆，啦嗦啦嗦瑞咪啊，到回到这个地方是一样的啊。我投降啊！第三段我们啊，现在 D S 啊，找花号啊，我们不慌不忙啊，回来这个唱都一样的，我们就不唱了啊。那最后一句，啦哆哆瑞哆，啦嗦啦嗦嗦瑞咪，瑞哆瑞，瑞啦嗦，嗦瑞哆。眼底的光芒，后来一层层消亡。这时光太辉煌，我投降。这个地方呢，跟前面是就这一点不一样啊。是啦哆哆瑞哆，啦嗦啦嗦嗦瑞咪，是啦哆，它是啦哆瑞，这个是瑞哆瑞。这时光，瑞啦嗦太辉煌，嗦瑞哆我投降。那个是啦瑞哆，是吧？这稍微一点不一样啊。最大的不同啊，实际上就是在这个望的时候啊，那以前呢，望跟我就紧挨着，这是一个拍子啊，太辉煌。我投降，看这个呢，就往成两拍，然后再停一拍，
下边这一拍后半拍才起啊，所以说这个地方要吼得长一些啊。眼底的光芒，后来一层层消亡，这时光太颓望，我投降。好，我们呢，现在最后我们把这个歌连起来唱一遍啊，大家跟我一块儿唱。可有微弱烛光映透刀过往，一百唱。可有微弱烛光映透刀过往，当时你的模样肆意流淌。我站在风中回望，只有荒凉，一个人等不到天亮。原来大梦一场，还以为开场，可下一秒温度不能通上，被吹到什么方向尚且迷茫，两个人怎么说就唱？我们不慌不忙，总以为来日方长，我们等待花开，却忘了世事无常。手心的滚烫，后来一点点变凉，那些忙，那些慌，我体谅。我们不慌不忙，总以为来日方长，我们憧憬展望，却难敌世事无常。眼底的光芒，后来一层层消亡，这时光太辉煌，我投降。眼底的光芒，后来一层层消亡，这时光太辉煌，我投降。那好吧，今天的课我们就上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唱歌，如果你是音乐小白，想跟跑调说拜拜，那么就来听我的课吧。请订阅我的频道，这样你就可以跟随我的课，识谱唱歌，一举两得，做到识简谱、读音高，学唱歌不跑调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课再见。